家好，我是 Emily， 我是叶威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伦敦金融城营业部。因子行营业部位于伦敦金融城的核心地带，公共交通非常方便，半个地铁站一号口出来右侧，直走两分钟就可以看到亲切的五星红旗了。还有公共巴士可以一直开到银行门口，想要错过都难哦。办公大楼及营业厅是伦敦分行于2010年9月新建购买并装修的，欧式外观古典大气，毗邻英国中央银行、英格兰银行。它的内饰有一个可以免费参观的银行博物馆，展示一些钱币和英国钞票的发展史，还有一个大金砖放在柜子里，大家可以亲身去感受一下真正金块的重量哦。你好，有什么业务可以帮你啊？你今天可以去什么？可以，没问题。好的，在那边。伦敦金融城营业部这边覆盖的学校有 UCL、格林威治大学、国王学院、王后学院和 Middlesex 大学。伦敦汇聚着精彩的多元文化、迷人的人文景观以及举足轻重的世界金融中心，有很多享誉中外的旅游景点，例如白金汉宫、大本钟、伦敦塔桥、大英博物馆。关于美食，除了世界著名的传统英式早餐、下午茶、炸鱼薯条外，这个城市还汇聚着世界各地的人，所以你可以尝试到来自四面八方的正宗美食，相信你一定会很快的适应并喜欢上这个城市。